屏东一艘东港籍的渔船明镜满二号24号中午在盐埔渔港内进行整修的时候，工人切割烟囱作业不小心意外引燃了火花，结果导致船舱内部起火闷烧，冒出阵阵的黑色浓烟。海巡和消防人员获报之后立刻赶到现场，协力将火势扑灭，幸好没有造成有人受伤，也没有波及临近的船只。不过这艘将近全新的渔船却几乎全部被烧毁了，估计损失金额超过1000万元。